国立中正大学校外有许多学生租屋宿舍，最近也有越来越多的房东在房子还没建完前就和学生签约，这样的屋况我们称之为预售屋。在他快盖好快签约的时候，我们就来看看情况，可是就进度整个落后啊。对啊，那个那时候找其他房子也找不到，因为已经快要开学了，每次是九月初才签约的了。预售屋因为还没让学生们看到房间实体就签约，在安全与屋况上往往有风险及需要注意的地方。预售屋在盖的过程期间呢，如果是购买者是有权利去现场现看的，所以其实购买者很清楚这房子大概是什么状况，但是租的学生基本上不知道。隔音啊，看隔壁在叫我们听得一清二楚，然后天花板有时候看得不是很开心。他说是用要做工业风，然后用有用清水膜用之的，对，然后其实看起来就是墙壁都没铺好啊，不然你工业风你为什么不整片墙壁都这样，全部四周都这样，为什么只有天花板？当租屋处真的与想象不符，又造成生活上的不便时，我们又能如何应对呢？那也不可能把墙壁打掉重做啊，因为我们那时候来看的时候，其实楼上隔音都是正常的。因为我们那时候看格局，就是他们中间都是打水泥墙，所以隔音都是正常的。可是当一楼，问题是一楼怪你连这边横梁都没有看到，对，它就是一片平地，一片空地。那要想说它墙壁是用什么东西，它只有隔板而已啊。碰到这种状况的时候，你只能跟房东反映，但是房东愿不愿意去修，那是他想或不想的事情。学生只能依照合约去跟房东做一些期待相关的反应，但是房东愿不愿意接受合约去跟建商说我要做这些修改是另一件事情。虽然住在校外租屋处能享受不被人限制的生活，但注意租屋处的安全才能住得安心自在的享受大学生活。中正一报川口晴音孙佳瑜中正大学报道。